台大写作中心提供了不同的课程 A Fundamentals of English Writing 最基本的写作方面的训练课程。在这个课程里面，我们教授同学基本的 writing 的 academic skill， 譬如说 summarizing、 paraphrasing。 很多同学修完这一集的课程之后，会继续研修实用英文写作。实用英文写作是针对在基础写作的 academic writingApply 在 Grant Proposal 或者是 Job Application 上面。针对要修 IMRD 的同学， Introduction, Methodology, Result and Analysis 会选择选修学术英文写作课程。另外一种课程叫领域专业写作，我目前有的是针对工科及 Social Science 的同学设计的课程。而专业英文写作是由不同科系的 supervisor 跟我们中间的老师一起合作，共同教授同学写作的技巧。我们这门课程英文写作基础，两个小时在写作上的 academic skill 的 training 是由老师负责，剩下的一个小时是助教来教文法。在两个小时的 English writing 的训练上面，同学们会有不同的活动来训练不同的 academic skill，甚至会做一些 writing 的活动及 discussion 的活动。在一个小时的文法里面，助教会教授文法的一些重要概念，配合着我们教科书的练习。而这门课主要是帮助研究所的同学去熟悉不同的 academic writing 的一些特别的特性，也接触到不同的文题并做练习，更可以增加同学们文法上的知识，知道说在 academic writing 里面最常使用的文法有哪些，而最常用词汇又是哪些。这一堂课也提供了一些训练，帮助同学知道怎么自己去 critically 的 exam 自己的文章，也去针对别人的文章给一些 comments。 为了达到这些 course objective， 我们上课的内容规划了总共有两种不同的主题。第一种主题是在写作之前的必须的预备工作，所以我们会讲到怎么去做有效的阅读，单字怎么样去增强，句子结构要如何去加强。我们还讲到不同的学术上会运用到的文法，还会讨论到 unity 跟 coherence。 我们也最后会谈到不同文题会有的不同的 organization。第二部分是前面的细节的训练足够了之后，真正在五大文题上做的练习。我们总共练习到的文题会有 process writing、 因果关系、 comparison and contrast、 分类的文章，还有论说文。为了配合教育部的政策跟学校的教育政策，这门课主要训练培养同学的四种核心能力，在英文写作里面的专业能力跟知识，还有怎么样做批判性的思考，怎么进行 teamwork 和别人沟通，以达成学习的活动。为了培养同学这四个核心能力，我们针对这四个核心能力设计了不同的学习活动，希望可以产生好的学习成果，也能作为这一堂课的评量。第一种评量的方法就是作业。Writing 课程如果要有成果，同学们的 writing 表现就很重要，所以我们这一堂课总共必须要完成一个 paragraph 的 writing， 两个 essay 的 writing， 每一个作业都必须要先 outline， check 得到 feedback 之后再去 draft， 初稿完了之后还要做互评，老师再给回馈，同学根据同学之间的互评的结果及老师给的回馈再去做修改，老师再给予最后的回馈，这占整个学习 40% 的成绩。再下一个，我们每周都会有单字的小考，其中有三次会是文法上的复习考，这个部分会占总成绩的 20%。 期末会有一个期末考，针对整个学期做的训练做一个 review 的考试，占总成绩的 20%。
除了这些之外，课堂上会有很多的不同的活动及讨论，占课程的 20%。 同学需要注意的是说，我们这一堂课上课总共分为两种教课方式。第一种教课方式，我们是采用翻转教室的教学，第二种是用 bottom up。 在翻转教室里面会用到的主题有 unity 跟 coherence 的教学。我们再上到 supporting detail 的那个章节，也是用 flip classroom。 summary 跟 paraphrase 在教英国文章的时候及分类文章的时候，我们都会用到翻转教室的概念。另外一种教学方法叫 bottom up，我们上到段落结构的时候，即 essay 的结构、过程写作、比较文章及最后的论说文，我们都是用 bottom up 的方法。也就是说，因为不同的教学方式，所以同学在上课前要做的准备就不太相同。如果你看到 syllabus 上面有特殊的符号，那就是表示那些主题是翻转教室的主题。如果是翻转教室的课程，在那一周上课前，请同学先看这些 video， 在前一周下课会把 link 寄给大家。之后在课堂上会有不同的活动，主要是为了帮同学复习 video 里面的内容，再加深课程的内容及做 application 应用的部分。所以同学们课堂上的活动请积极参加。在每一堂课上完之后，都会有不同方式的 evaluation， 通常是组别的活动的完成，或者是个人的练习卷的完成，或者是 writing activity 的完成。而在 bottom up 里面，同学要做的是准备是在上课之前虽然不用看 video， 但在课堂中间 discussion 出来的结果就是我们那一天上课的内容。也就是说，我们上课的内容是 based on 同学 discussion 的 outcome， 所以请同学积极的参与课堂上的讨论。而通常这一种教学法的 evaluation 不在课内，而在课后的延伸活动，也请同学能够准时完成课后的活动。为了可以完成我们的教学目的及培养同学的核心能力，这一堂课用到的教科书主要有3本。第一本请同学要去购买 Longman Activity Writing Series， 记得要买第5版。其他2本书是由我们中心自己出的活用学术智慧及活用文法结构的书籍。这3本书除了第一本书上课会用到之外，还有第3本书在文法课助教在上课会用到，而中间的智慧的部分是由同学在家里自习，有任何的问题可以在课堂上提问。这堂课上课的 loading 及 reading 的 loading 都很重，但如果同学可以配合，这整个学期在 writing 上，不管是知识上或者是 skill 的训练上，同学一定可以大大的进步。同学们加油。